小乐哥，为什么我的车子下雨天那个前挡都会雾糊的？哦，那这种问题其实大致上90%都是我们的前挡玻璃卡油墨了，所以它才会这样子糊糊的就看不太清楚。那第二个问题呢，可能就是你的雨刷它的胶条已经老化变质了，所以才造成我们前挡玻璃呢它的泼水会刮不干净。我要怎么看出我的前挡玻璃有没有卡油墨？你可以这样子看现在这边一半，这边我已经涂完油墨了，它是属于很清水的状态。那你看一下这另外一半这边，它就是整个水粘在上面，然后整个糊的、油腻腻的，这个就是所谓的卡油。那我改天你就自己用洗碗巾自己除一除油墨就好了。千万不行，千万不行！等一下你的雨刷绝对跳爆，绝对跳爆。像我这样除完油墨之后，我还要做什么其他动作吗？我们除完油墨之后呢，我们前挡玻璃我是建议你可以抹一个叫做泼水剂或者玻璃镀膜这个东西。那因为我们如果说你只有除油膜的话，没有做任何的一些防水或泼水的一些东西呢，它的那个什么水一样还是会粘在前挡玻璃，也是会造成骑车上的安全疑虑。这样你明白了吗？明白了。关注我，带你了解更多相关汽车知识。